14题，刚好又遇到啊，这个不同位置不同想法，讲这样子听不懂，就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换脑袋，就是自己的女儿穿着要保守，对，路上的不一定，对啊，这个叫双标，对，人类是不是双标？人大部分都自私，都是这样子。刚刚接到个电话嘛，楼上楼下漏水嘛，对啊，就漏水啊。楼上的跟楼下说，漏水哦，经过我查过 AI 之后，发现我们公寓大厦有规定哦，对，12条，就是一人一半啊，对，没错，你家漏水来我家，结果我要跟你一人一半，为什么？他说条例写的啊。哦，12条真的有这个东西哦，12条有啊，12条有啊，对啊。结果呢，这个楼下就觉得不太死心，对啊，就看了我们这个节目，节目说啊，12条前面是这么讲，后面就不是哦，还有后面哦。后面讲如果可归责于对某一个人的责任，如果是你的，那你要负全责，就这么简单了。费用嘛，那如果分不清楚责任呢？那就找法官来鉴定啊。那如果是一人一半用的管线呢？那就大家干脆就一人一半了。12条的精神在这里啊，没错。所以呢，12条的但书叫做系可归责。对，这一条系可归责跟条例第10条。也有点像，有点类似，对啊，有点类似。那因为12在第10的后面嘛，对，第10没有讲到2个人的共业嘛，12条应该叫共业条款，应该是这样讲哦。如果再细看的话，12条讲的叫做专有部分，没错。12条不讲共用部分，没有，12条专讲专有部分。我们2个专有，如果中间有漏水，该怎么解决？简单讲就是这样，所以12条它非常明确的告诉大家说。我们讨论的就是2个专有户之间的问题，原则要一人一半。对，所以我之前也遇过一个伙伴跟我讲说啊，那个顶楼的那个共用平台啊，跟那个住在最顶层的那个漏水啊，那是不是那个顶层的部分啊，那也是我们的共同壁，那是不是应该要一人一半？错了哦，这个部分跟伙伴分享错哦，因为那个顶层的那个住户跟我们的楼顶平台，那个不叫2个专有部分，那个叫做。一个是共用部分啊，一个是专有部分，不适用12条。这个顺便跟大家讲一下。所以楼上都主张12嘛。对。都不管内容。那讲不管的都一人一半。对了。结果呢？派去都一人一半嘛。现在故事发生演变了。你是楼上嘛？你说12条一人一半。对啊。就你的楼上也漏到你家。这无东西啊。这无啊，无同款。你讲12啊。12后边还有写啊。责任那是你造成的，你要负责啊，对不？这摆领导楼顶，就是领导楼顶。一定楼顶造成的，哪有可能是我啦？水哪有可能逆流而上？无可能的代志啊，对啊。那个黄先生，你好像是双标哦。我唔知啦，反正是双标就双标啦。哎啊，人类都是双标的。昨日种种，譬如昨日死啦。今天讲的才算数啦。我家漏去你家，就用12条前项。对。你家漏来我家，就用12条后项啊。所以报告一下，我们这个法令的阅读也不宜断章取义啊。没错，其实要看实际状况啦。要前后文看一下。对。那这个漏水，坦白讲，大部分都是楼上的原因啊。多数啦，因为我们也知道嘛，水一定是往低处流嘛。而且老实讲其实。在当初在设定公寓大厦管理条例的时候，其实这个12条的设定并不是拿来让你在这样子的状况下在用的。其实它12条的一个本质跟精神是在讨论一件事，就是说我们房子总是会有老旧的时候。假设我们什么事都没有做，我们就让那个房子自然的老去，一段时间之后，在墙壁里面的管线也有可能因为年龄房屋的年龄大了嘛，它就可能就会产生龟裂，产生漏水。那在这种情况之下，不是你害的，也不是我害的，它是一种自然造成，不可抗拒。那我们就两边的人，大家花钱一起修一修。我相信它的条例精神是在这个地方。就现在很多人就把它拿来滥用，你知道吗？就一人一半。不管怎么样，就是一人一半。其实真的是要去看这个漏水的原因啦。是。那
两个人找的厂商看法会不会也不一样？当然会不一样。哦，我找的拢为我讲话，你找的拢为你讲话，我找的拢为我讲话安尼，大家拢安尼舞。一定是这样嘛？通常两个厂商看法不一样怎么办？所以我建议啦像大楼里面如果发生类似的情况如果有管委会的话，我建议会请管委会出面，由管委会来找一个比如说管委会比较有在配合的厂商可能讲话较公道啦那我们就请那个厂商来帮我们看一下，说看看到底这个漏水的原因出在什么地方。不过我也报告一下，请厂商来要给人家一些车马费当然啦，很多厂商不愿意做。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假设讲好车马费5000元，假设嘛，假设就厂商看来说是你的责任，你就闹了，对啊，闹完之后你就跟委员会说，你敢给5000块，我就告你渎职。所以这个要先讲好没有，写好清楚啊，切结书要写好清楚啊。实话实说修水电这种小生意经不起这种折磨啦。恭喜在了，这真的是这样子折磨还拿不到钱，双方诉讼还被传去作证，没错。所以很多不想做，所以很多都说拜托你找建筑师工会鉴定建筑师工会鉴定很贵啊。我们终于把话题引到这个地方来了那鉴定钱要不要先出？要啊，100%这个也跟各位分享了如果今天真的上法院了，法官我记得法官只看3种了，一个叫建筑师工会，一个叫结构技师工会，一个叫土木技师工会，因为它是 ORG 啊，对，就这3个嘛。对啊，对，现在开拢10万左右招不起那如果要花比较省的呢？我有一个想法，这个双方各执一词，委员会说，那我们找个厂商比较便宜的，那这个厂商两边都认可。假设困难就在这里假设都可以认可某一家厂商，那人家车马费要6000元，假设双方各拿6000出来，为什么？放在委员会这边看谁的责任扣谁的钱。我懂。比如说看出来就是你家的问题，不好意思，那我的6000就退给我了。了解。厂商还是拿6000块啊。对。那敢不敢？如果万一他们不要呢？谁不要？谁没有勇气？我们讲过所罗门王的智慧，没有勇气。有啊，我们讲过所罗门王的智慧啊，要把女婴剖成2半。所以说，真正的妈妈说，请你不要动它，我送给你，有没有？所以漏水真的很麻烦，就是这样，因为大家都不愿意去承认说这个责任是在他身上。其实大部分漏水维修金额没有很高啦，大部分如果我个人也建议金额不高。先不论责任把它修算了。其实我跟各位分享一个问题我们遇过很多真的上法院之后了，其实大家都是两败俱伤。为什么你知道？因为就我们刚刚讲的那个鉴定费用大概要10万块，那法官是怎么样去判断这个鉴定费用谁负责就谁的责任大就谁负责。那个鉴定的费用搞不好比你的漏水的维修费用还要高，所以通常都是这样。喜好和平的人有福啦。对啊，这个算了吧。对，有时候看得出来啦，其实有些漏水真的很单纯，就一看就知道是谁的问题，大家就不要硬在那边，就好像面子拉不下来。是，所以呢，我们这集要报告12条，一人一半要看完全文对，它并不是断章取义说就一人一半条例不是有规定吗？不是这样子，真的那个真的是要看整个漏水的状况，然后再来判断说到底是不是用12条的前段。还是12条的后段。对，以上，谢谢大家，拜拜。